饭店的黄焖鸡啊，人人都爱吃，其实在家就可以做，简单易学，而且软烂入味。接下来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锅中烧油，放入葱姜蒜爆香，下入焯过水的鸡肉、焯过水的五花肉，煸炒出油脂，放入一袋黄焖鸡酱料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，还可以做黄焖排骨、黄焖牛肉、黄焖茄子，然后给它炒至上色，加入山泉水，盖上炖至10分钟，再下入土豆块、胡萝卜块，再放点洗好的香菇，盖上炖至汤汁粘稠，放上青红椒、迷人的葱花，再配点大米饭，更加的美味。喜欢的收藏，给家人做吧。